由於元代文人難以踏入仕途，社會地位發生咗好大嘅變化，政治上的失意使佢哋同民間社會更加接近，反映喺散曲嘅創作上，有啲作品帶上咗前所未有嘅朴實詩諧嘅風格。雨過分歧種花，寒時引水浇麻，共几个田舍翁说几句庄稼话，瓦盆边浊酒生涯，醉里乾坤大，任他高楼清风碎散，带月披星当惊怕，酒立沙窗下，等候他，莫听得门外地皮而踏，则道是冤家，原来是风动土为家。呢、这个已经系庄稼汉嘅洒脱，风尘女子嘅直率，同传统文人嘅品味已经有咗好大嘅距离。散曲中仍有啲作品表达咗看破红尘、及时行乐嘅消极情绪，亦都有一啲作品继承咗忧国忧民嘅忧愁传统。风峦如聚，波涛如怒，山河表里同关路，关路望西都一池愁绪，伤心情汉惊行处，宫阙万间都做了土，兴百姓苦，亡百姓苦。